大家好，今天呢，我跟大家讲一个加拿大的新移民和新公民所拥有的一个小福利。那么这个福利呢，是通过一个 App 叫做 CANOO（Cano） 这个 App 来进行注册申请的。那么是由一个机构叫 Institute for Canadian Citizenship 来组织的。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旁边这张图，就是这张 App 的那个图，就是那个手机上的应用程序。然后我们到它的那个网站上来看一下，看一下这个小福利到底是有些什么。好，我们打开这个网站，就是 cano.ca，然后你往下拉，这边会有一些经常会的问题，那里面基本上给出了大家所想知道的一些信息。那么首先我们看一下谁能来申请这个 cano 这个应用程序。那么它给两类人，第一类呢是，登陆加拿大5年之内的新移民，也就是说，你登陆加拿大以后是持枫叶卡的，然后呢，你进入加拿大呢还是在最初的5年之内。第二类人呢是给新的加拿大公民，那么是在1年之内的，也就是说，你申请加拿大入籍以后，成为加拿大的公民以后这个1年这个期限当中，你可以申请这个福利。那么最后呢，要说明一下，不管你是移民还是新的公民，就是说你是新移民还是你是新公民，必须是要18岁以上才能使用这个应用程序，这个 app。那么主门来注册登记呢，大家只要到那个苹果手机或者是安卓的那个应用程序商店里面去下载这个 Cano 这个应用程序就可以了，然后根据它的步骤一步一步的做出申请。注册账号就可以。那么看一下它的那个有效期。那么对于那个新的公民来说的话，它的有效期就是第1年，你成为公民的第一年，也就是说你那个在宣誓，就是入籍的宣誓仪式上宣誓好了，拿到了你的那个公民证，那么这上面会有一个，就是说你入籍的那个时间，那么从这个时间开始算，这个一年就是到下一年这个时间，这个一年之内你是有这个，就是说权利去使用这个福利。那么对于新移民来说呢，它是在你的枫叶卡的反面有一个，就是你登陆加拿大的时间。那么从这个时间开始计算，接下来的这个5年之内，任何时间段你都可以去注册申请这个账号。但是你的账号一旦申请了以后，那么你可使用的那个年限也是一年，就是说12个月。那么这个 app 呢是免费的。那么我们现在着重来看一下，就是说，这个 app 或者说这一项小的福利给新移民和新公民到底带来什么样的好处呢？那么一旦你激活了你的那个 Cano 的那个会员证的话，那么你可以携带4个，或者是就是说你家的小孩，就是可以达到4个。当然，超过4个就不行。然后小孩呢，必须是18岁以下，那么可以跟你一块使用这个 Cano 的那个通行证，叫 Cano Pass，通过这个App 就是应用程序。那么它这个 Pass 呢，就是这个通行证呢，它会提供很多到一些著名的景点或者是一些博物馆等等，提供免费的那个门票。当然，这个就是说注册的那个 Cano 的那个会员证呢，不包括你的配偶或者你的小孩已经超过了18岁，或者是你的朋友或者其他的家人。那么，如果是作为一个新移民一家过来的话，那就是说，丈夫跟妻子或者爸爸妈妈2个人可以分别申请这个会员，那么可以带上你的小孩。那么，如果是公民的话，如果大家正好夫妻俩也是一起申请，那么也可以，就是说同时申请。但是如果不是同时进行的话，那只能比如说丈夫申请了以后带小孩，或者是妻子申请了以后带小孩。好，那么我们看一下它到底是有些什么样的就是景点啊、博物馆是免费的呢？大家进入这个 App 以后去。
看，我就是以多伦多为例，这边显示出来，比如说很著名的有多伦多的动物园，它这边也显示是免费的，然后是安省的那个皇家博物馆也是免费的，然后安省的艺术馆也是免费的，还有就是一个古堡建筑叫卡萨罗马也是免费的。当然，除了这个我举例的四个例子以外，它还有很多的博物馆景点都是免费的。那么，如果你是就是说登陆加拿大5年之内的新移民，或者是你刚刚加入了加拿大国籍的话，那就别忘了使用这个小福利，不然过了1年就浪费了。那么，如果有小孩的话，那正好可以带小孩去这些所有的景点和一些有名的博物馆去免费的参观。当然，我这个只是举例啊，多伦多。那么这一个小的福利是覆盖全加拿大的。那么在这个 App 上面呢，也会列出来你所在的城市、你的省份、你的城市，它会列出来所有的这些活动的信息以及一些免费的场所。好，那么今天的这个小福利呢，就讲到这儿。大家如果喜欢我的频道"玲玲安居生活"的话，别忘了点看、点赞、订阅，谢谢。